泪有点咸有点甜，你的胸膛吻着我的侧脸，回头看淌过的雪慢慢融化成草原，而我就像你没有一秒曾后悔，爱那么黏那么黏，问命运设定要谁离别，海岸线也让人留恋，总是美得越蜿蜒，我们太倔强一天都不忍再反对，深情一眼挚爱万年，嫉妒轮回人面不面，把岁月铺成红毯牵成我们的极限，心疼一句珍藏万年，誓言就该比永远更远，要不是沧海桑田，真爱怎么会浮现，深情一眼挚爱万年，嫉妒轮回连绵不眠，把岁月铺成红毯牵成我们的极限，心疼一句珍藏万年，誓言就该比永远更远，要不是沧海桑田，真爱怎么会浮现。野万年这首歌啊，怎么着都干个活啊、哦，没有做摘团任务的大家得先做一下摘任务哦，做一下真爱任务啊，杨哥啊，谢谢分享小哥。晚上没睡觉，嗯，而且晚上洗头是不是又飘柔了，昨天啊是昨天洗的头发，今天懒得扎起来。昨天下午，下午洗的，还能坚持今晚的直播，然后明天就得扎起来了，明天可以扎起来了。好懒，今天没洗。我的天哪，头发不能天天洗，天天洗要掉头发的，知道吗？懂不懂？哎，你们知道，特别是那个，男性为什么有那个病啊？秃的，会增加掉屑。喝吧，知道为什么？啊，就是天天洗头吧。我一天天天是吗？有点小差。你秃顶没？你头发那么厚，害怕掉？哎呦！你别看那个我头发看的挺多的，一洗的时候，我的天哪！啊，那一把一把的，但是也没见过好像少了似的。明天都不洗了，就差三天后洗啊。明天早上，明天洗，不可能的事儿。明天洗的话，不可能的事儿。嗯，我也天天洗。你天天洗，关键我是头发吧？你看，大家记得昨天我洗完头发，直播了多长时间？头发还有干头发，你看头发不能老洗，把头发都洗了。对，你看我这头发，发丝多硬，而且还挺黑的。完了，没听见了是？刚才我说话没听见哈？嗯，你长发及腰了，娶你的人呢？我长发及腰的时候，娶我的人正在路上。等我长发及腿根儿。及大腿根的时候，可能
马上就到4836门口。你那头发不天天洗也掉吗？啊，对，也掉，也掉。不假假发不得那个赚点钱不得买长一点的吗？假发那多，这种仿真挺贵呢，好几百块呢。没在吃了，没在路上，到家了。洗一次用了半瓶洗发水，没有没有。每次第一遍、第二遍、三遍，得洗三遍吗？洗三遍，就是第一次洗头发，第一次洗头发可能，不是洗头发用的洗发水，第一次用洗发水的时候，又要用很多，要用很多。第二次然后少一点，然后第三次彻底清洁的时候就很少了一点，不太多。洗发水不太费，我这不太费，别看我那个多，其实看着多，实际不多。让其他人得有一个什么样的身价？身价不能问身价是多少。三天用一瓶，哇，那不能。几个月，我也是几个月吧，几个月用一瓶。我用大桶，大桶的一百多一瓶好像。对，洗的也少，一桶50斤。你就当汤喝呀，还50斤。啊，这家伙一桶50斤。我一瓶用两个月小的吧，我是用那个我习惯买大桶的那样的，我就是往外挤的那种那种。用什么牌子的洗发水，那个叫什么玩意儿，100斤一桶，啥东西啊？水啊，那是洗发店大饼那种是吧？洗发店那种是不是老大爷那个大桶，那叫桶，那才叫桶呢，对不对？我先用什么资不成了啊，还有什么玩意儿，还有个啥不知道。不知道，反正用那个好用就行。别打广告，就是他们也不给广告费，破完什么都破，什么都破。只要那个洗澡洗完之后不没有头皮屑，对吧？就是不起头皮屑。听说咱国内的什么飘柔啊什么的，那些都起头皮屑的呀，知道吗？听说过没？听说过没？买的是用飞扬，新飞扬啊！对对，我用，那个我也用过，都是，还用过特别香的那种，特别香的那种，是挺香，像喷了香水一样，可能，什么都用过，用东西我不是很专一的那种，我不是用东西特别专一的那种啊，就是用哪个牌子，非得下次我还是用这个，觉得用挺好。哎呀，这今天换一个，明天换一个，因为我早把上一个那个名字忘了，因为把上一个名字忘了，就忘了那个我用过的卡吗？卡要我退一下直播，卡我就退口红，大姨妈色，叫大姨妈色吧，叫啥？叫大姨妈色。欢迎问情哥啊，欢迎问情，欢迎非要问情哥，翻来了。对，放一下，温馨哥想听什么就发个公屏啥的啊。卡更健康。啦啦啦啦啦，唱个电视剧的主题曲吧。欢迎大家啊，欢迎所有的兄弟姐妹们过来听我唱歌，对不干吗？那咋整？
欢迎大家啊。这首歌马上给大家听啊，送给大家。这首歌叫《让它降落》里，什么什么什么里面，新闻世家是吧？新闻情歌啊，欢迎亮哥，这歌也送给问题的亮哥呀，这边所有的兄弟姐妹们啊。没有烟火绚丽，也不想要而会窒息，不过是放飞的风筝，怕你心痛在自由起的线索在你手中，如果你能天空如此有无尽头，如果是条船，如果你是大海，就让它漂流在你怀中。世间繁华太多，人影交错擦肩而过，你走过唯独他走过，让你停下了脚步，沉默两颗心不再沉默，如果你能让它降落，天空如此遥无尽头，可知在风中太落寞，就让它停留在你怀中。如果你能让它降落，天空如此遥降落在你怀中。猜。欢迎大清哥啊，欢迎所有的新的姐妹们。
错的吗？没有那么多，我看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四十五十六个，十六个字，打那么多。长城哥啊，哎，长城哥，我错的都跟你说，什么事？这不好的都赖我了。你怎么说那个长得越来越漂亮，唱歌越来越好听，越来越招人稀罕的，你怎么不说那个跟我越来越像呢？这一个个，是不是？我想想啊，谁呀？成天跟我扣什么字啊？心里没点数啊？接近了，像雪花儿吹，这一瞬间。
爱会不会改变，而你的梦花花在这里着吧，劲风点缀。对，你说再不在麦序了，你就趴着躺在神经管，对不对？那能再趴着吗？谁还能再？小拉拉没，你没给我扣啊！完了，我加了一个假的小拉拉，完了，嗯，啥？你在不在麦序上？就不耽误你趴着、躺着、卧着，对不对？坐着，举报，必须报，不在麦序上行吗？那能行吗？一会儿我就告诉你们跟谁扣字了。慢慢一毛打，行，开那个他们开那个。PK 那个吧，游轮弄个那个，一月四十四那个，欢迎熊哥啊，欢迎熊哥，开一个那个。乱斗你老打，乱斗啊？是乱斗的还是那个 PK 那个？哪个？嗯，听动，听动很跳，谁呀？听动啊？哦，来呗，来，两颗星。太正了吧！我就知道我要遇到大龙了。那我姐好。哎，妹子好，我以为是那个。嗯。咱遇见过呗？没有，第一次啊。第一次，有点熟似的。那个，你没打字了，行，好嘞，看亮哥就操心着直播间呢。我连过吗？没有吧，还没有。这么说连过没有吧？来亲哥，你是一个游戏主播，那不是？哦，那更这肯定没连过。那你打会儿游戏吧，是不是？不是、啊、我可以串兼职唱歌啊。行，我先唱一个吧，要不我先唱一个，大家一毛狼的走啊，热闹走啊，你的亮哥啊，这集没看过啊。充个五块钱，大家这号里都充五块钱，点个一毛什么的，都走啊！
下管风吹呀吹，吹不干千年的洱海。我遇见你的那一天，世上才有风花雪月。十里香山观花开呀开，开不完相思的缠绵。我相信最美的情缘，不在天上在人间。等到那一天，风停了花谢了，等到那一天，雪花那月落了，我就化作化作一只蝴蝶，轻轻地落在你指尖。都动手来的啊，然后妹子你来吧，你接麦吧。好的，那我接。谢谢，感谢我们家老大送来的青歌，然后哎呀，我激动的不知道该唱点啥怎么办，唱的那么好听，我该唱点啥呢？然后唱的肯定是连娜宝姐的九牛一毛都不如啊，然后就你们就给我戒指就好了，然后唱一首《刚刚在靠近》。送给娜宝姐，送给我们直接小哥哥，也送给娜宝姐家的小哥哥们，随便唱啊，那就当然再高兴了。真的想寂寞的时候有个伴，日子怎么也有人一起吃早餐，选择这小伴秘密就是只想有人在一起，不管明天去哪里，爱从不容时而撒下凉意，遇见会让天真的交集，错过多可惜，如果我是真的决定付出我的心，感谢每次当爱在靠近，感觉它在紧紧地抱住你，它骚动你的心，遮住你的眼睛，却不让你知道去哪里。每次当爱在靠近，都好像在等你要怎么回应，天天都安静，唯一不安的是你的决定。谢谢，感谢我们家老哥，谢谢我们家老师。是不是很难听？真的想寂寞的时候有个伴，日子再忙也有人一起。感谢老大，谢谢老大。哇，我以为我都要输了。谢谢，非常感谢。嗯，本场被你惨了。来一点医药费吧，来一点医药费吧，大哥，来一点。哇。我都那个挂钩，不可能。那你都是你们家小哥哥在打游戏吧？没有，哪有啊？这真的，这就是很强的，我知道。实力，这就实力。哎呀，得了吧。哦，医药费了解一下。藏风小哥哥，去了解一下医药费。看，妹子是敞亮。好了，惩罚吧。不惩罚。嗯。你这都是偶像型的。没有，真没有啊，你放心吧。他能有条件能让吗？谢谢。不是啊，哪是啊，实话就是没条件。你们家都很厉害。
我看过你直播的，所以我知道的。嗯，看过你直播的。哪里？老姨快速。场控最近囊中射的老姨。那你说说哪厉害？没有，我们家小哥哥。我们家场控小哥哥，我说场控两个亲。老姨，你可不快些聊天？行，既然这样说了，你行，没事儿。啊，哪天你过来的时候，你直接给你上个黄啊。啊，这老姨都叫老姨了，你肯定那啥。啊。对。嗯，晚上呗。7点直播到。你就一场直播呀？我就下了。嗯，下午会有一场打游戏的。哦，就一场呗。哦，好嘞，拜拜。要医药费也没要来，也没要来呀。谢咱亮哥，欢迎文小哥，爱上叶子雄鹰哥，还有咱年年，还有咱咱严哥，还有咱静好，听话人小拉拉。还有那个安玲姐、年年、风鸭头呀什么的啊，都感谢啦！谢谢小周，啊，还有亮哥，感谢，就是老唱歌吧，就没就是直播间里连个礼物都不走，这确实像亮哥说的，就是要老点那个什么乱动好友的话。我怕大家觉得那啥真的太难了，真是我怕大家觉得那个觉得没啥事就点什么乱斗啊，怎么样，没啥条件点什么乱斗啊，或者是好友啥的，其实吧还行，哎，说的稀碎。谢安玲姐啊，感谢安玲姐。有的时候太没意思的时候吧，要不也点个乱斗啊或什么的，我觉得大家能理解吧，能理解吧，要不然天唱歌也不是回事儿。好，反正有条件，有号里想有外地啊什么的，就想点点就点点呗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哦，要不天天唱着。唱着确实挺难，确实挺难。反正以后多点点乱斗啥的，大家能理解吧？哈，能理解吧？嗯，能理解，打个能。谢谢木和哥，感谢啊！谢谢送的比心。嗯，感谢老大，这人有点少，大家都干啥去了？不知道啊，不知道。唉，得上，991，还得爬麦，还得爬麦去。嗯，懂，能行。上山了走，哪有山呀？你看哪，中国哪有几个山？都让歪歪这帮人给那个爬满了。还上山呢，山让他们都给趴平了，哪有山，没有山，对吧？我也不坑啥的，天哪，天不合格啊，感谢，好安姐，都上炕了。真是，你的号码，来姐姐啊，上西藏高原，你要叫青藏高原好吗？还西藏高原。你叫青藏高原，谢谢丙弟哥，感谢啊，
啦啦啦，嗯嗯嗯，你看上山了，这么近，还在山下徘徊念。其实我不愿意PK，就是不对，不愿意 PK。这些 PK 没啥意思。什么呀？那我想下呀，我下不了了。我还接话，你们还接？没话你还接？沉默不是代表我的错，分手不是唯一。结果，我只是还没有想好。这几天还是应该还是过的。完了，今天要丢钱了。终于。噔噔噔噔噔。终于，你很及时的接了姑娘的那个啥，很及时。我没有那什么啊，我觉得今天肯定是丢星的一天。哎呦，我觉得我还是丢星的一天呢。我刚才乱动了一下，没啥事，唱歌，就是大家就几个衣帽党基本上都没有，就是乱动吧，什么做的衣帽党啥的，那个丢可行，其实很少在。100多块钱吧，100多块钱吧。你得调动他们积极性，你唱一首慷慨激昂的歌，然后我再唱一首慷慨激昂的歌，看一下。慷慨激昂的唱，你看你都唱一个，先追一个啊！你先唱一下，我嘴里还有。就不唱了，我把这个唱完吧。怎么对你说？沉默不是代表我的错，伤心不是唯一的结果。只想再听你说一次，你依然爱着我。什么还要躲着我？我的什么？既然无力。不要再沉默，分手伤痛该怎么对你说？放歌，不要这个，不要这个。我要笑死了，有一个小哥哥说有没有大哥扶贫？那是我这个直播间，太搞笑了，好吧？刚才没有给我送礼物嘛？那有没有大哥扶个贫？感谢大哥扶贫，谢真的哥扶贫，来这个风飘飘，来吧，我唱一个，我这看不见，啥都没有。就是你们都该服服我。谢谢我们的随风飘飘，还有谢追哥，感谢永恒，还有感谢杨，感谢林七零，感谢独行人，还有谢小马哥。你放心，我肯定不碰瓷。游侠梦里人壮而今江湖难，愁车多有两三担风敌手难，雨尽随风如潮处处迎狂澜，回首招散身手皆醉了，远风几乎回首明月满千山，天地渺一骑满踏歌至长安，灯影翻酒斟暖满座君贪欢，众人看浮云散无云染，唯此间江湖年少偏爱纵横天下，恩仇趁年华，情剑快马，红尘未破也无
这话。还要感谢霸气哥扶贫，还要谢朱莉哥扶贫。最近歪歪就是卡，习惯就好了，没有办法，真的卡哦。游侠梦影远庄，而今江湖看舟车多悠扬，三丹风剑很晚，檐上霜，窗边月，为我留一盏，过江南踏天山不曾还。剑影偏雪光寒，一归一丝弦，说书人应笑我疾风也如电，辩证写入明月，今缘别时缺，倒不如一拍案入寒渊。为此间江湖年少偏爱，纵横天下，恩仇趁年华，情剑快马，红尘未破也无甚牵挂，只念生杀，嘴里连道心是假话。大哥们守个塔呀，要跪了。把我心里烫了一疙瘩。果然换流畅就好了。哇，感谢感谢，谢谢谢谢谢，感谢嘲笑我，还是读音人。我的天，我还有樱花呢。樱花，我还有樱花呢。樱花了是吧？花花一朵花。我这你卡的啥都没了，看不见。你直播很卡吗？不知道啊，反正有的那个说手机卡，电脑不卡呀。我这啥都没有。嗯，好，你最近好像就是那个直播间，好像 YY 他那个版本不对还是怎么的，会有一点问题。你找那个蝈蝈给你弄一下。哦，你找技术蝈蝈，就是那个有一个就是那个官方蝈蝈还挺好的。手机不卡是吧？手机换流畅应该就不卡，然后电脑的话不卡就最好了。感谢霸气哥，谢谢追忆哥，谢谢嘲笑，谢谢嘲笑哥，还有随风飘飘，还有独行人，还有永恒风少，还有我们的那个英文哥小马哥傲世，感谢感谢感谢。要不要我帮忙感谢一下你们家的大哥？对，感谢哈，都感谢。感谢啊，进我看不见。对对对，哎呀，静好安宁，回过年随便逛逛。还有我们的这个李哥安静太守，对，都感谢南墙云溪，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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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也感谢我们家的大哥啊 ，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， 感谢感谢，我这是卡，不知道是直播间还有80多秒，还有80多秒的时间，聊天呗，咱也别不唱了，就聊天，哇哇一顿唱，我现在要先去唱半个小时，然后回直播间接着唱，然后做完正的召集令，然后才可能就是。再乱斗一下，就是稍微缓一下。其实乱斗以后啊，乱斗以后再唱歌的话，嗓子要开一些。其实说话要说的稍微多一点的话，好像会好一点。嗯，对对，就不像那个一连一直唱歌这么累了。就是九九幺要爬，就是给推荐，就是一直爬麦的话，就会有推荐是吧？不会，咦？多少？这个蛾子，我看到了。啊！好夸张，怎么进来了？是开窗户了，是开窗户了。开着，但是窗帘拉着的。他怎么进来的？挺厉害，绝对厉害。还好没有撞到我脸上。绝对姑娘家实力就是，最适合斗了。没有，真的不是。我老说你还不信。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要看的，而且可能就是。也是那啥，我现在每天直播前都很慌张，都没有底。哎呀，又要直播了，就是不知道今天状态怎么样啊，就是不知道会怎么样，真的会这样。我也是，是吗？你也是啊。直播之前，就会很忐忑，不像，到时间了，来点神游吧，来点神游吧。大家挺厉害的，人家姑娘家，我就说她比较适合那个PK， 真的，生气，别说了，再说我有点生气，生气不上点儿，你生气吧，还别说，再说还有点生气了，你生吧，使劲生。谢谢自家静好啊，谢谢静好，还有小拉拉，随便逛逛呀，还有念念，这个写上明细有，
有，就是上面不显示。啊，特别感谢感谢啊，谢谢谢谢谢。啊，你什么时候抽的？什么时候抽到花了？这个咱静好就有那啥啊，能撑起。他没跟任何人说过，他没跟任何人说过，说我种花了什么的。有的有我好友的，有我好友的，好友的，然后那个只要是花了，一般都给我，但都给我。我这有个花，可开心呢。好，看好友。看好友，找一下好友啊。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。哎呦，还不好意思，你都卡死了，卡死了，小花去睡觉吧。悠悠，我送你一程。用你送你脚。厉害，一走六十六一花。谁静好的这个一走六十六一花啊？不能吧。看看一个黄金一还有一颗星。对吧，这行吧。谢李正这咱家人在自己家不种，别人在这就种。就是啊。那整什么方法呢？用什么方法呢？刚刚六十六都没有。你找一下，然后给我发呀。啊、哦，行，年年看好友啊，那个，啦啦啦啦。咱静好是台湾的呀。哇，台湾又是用静好是台湾的呀。哭死了，又跟他们。没有，不是年年，我让他我跟交代点事儿。我跟大家说啊，刚才我就跟苍苍那个在那扣字呢，他还在那那个还在那嘚瑟呢啊，刚才噼里啪啦我打那么多，就跟苍苍发了。
了。霞玲姐啊，霞玲姐，还想操那个嘚瑟呢。他在屏幕后的那个表情阴森森的。摊位子啊，嗯。我跟你说，全直播间最坏人就是藏藏。嗯，就赢我。谁说我要不要我转播一下呀？哗哗哗，那就那胆。嗯，转。好，我给你转一下啊。我给你转了啊，我给你转了啊，看看啊，不行不行，要让别人截图，不行不行不行，嗯，我截图给别人得了。啊，怎么回事？说不是我了，你们又不信，你们不信。我跟你们说，就是他。你们是相信我，还是相信我，还是相信我？小花，你别唱，没事听你。小花，用你挺苍苍啊。用苍苍再送你一脚。嗯，行。天哪，你们一个个的。OK。嗯，女话不能信，说不迟到，三两都迟到。今天已经第几天了？你数着点啊。看我的表情、眼神儿，多么坚定，几天了？什么三天两头啊？这不提前好几天了吗？这不弥补的吗？不知道啊，都补回来了。有时候只那个提前个一个小时啊什么的，半个小时、四分钟的，这不多的是。这时候你怎么不记呢？哼，没良心，没良心的，就是。嗯，啥时候一小时啊？明天。对，三小时还行。你看，就是那个聊天吧，就能看出来一个人什么样。这苍苍就小心眼。是吧，就小心眼，就迟到那么几回，对不对？还记心上了。上月，你还没说上上个月呢。哎，发手机号那个你是不是想整谁啊？别在我这直播间嘚瑟啊，有病似的。结果，嗯，是不是那什么呀？臭不要脸的！没人信你了，现在看。好，我也相信他。我看看咱们心齐不齐？哎，心还齐。还可以哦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我也相信他，我也相信他，进狗笼子了吧？你看马告懂，是不是小心眼啊？是啊，你也是小心眼啊？Yeah.
让我给这个来看看。没吃药啊？没吃药啊？马哥，你可以改成4836冯绍峰了。这个属于老歌了啊，逆流成河。斑驳的夜色在说什么，谁能告诉我如何选择。每当我想起分离时刻，悲伤就逆流成河。给你唱歌啊。你给的温暖属于谁呢？谁又会在乎我是谁呢？每当我想起你的选择，悲伤就逆流成河。我相信你个鬼。我信你个鬼。失去了你也始终获得，一个人孤单未尝不可。每当我整夜辗转反侧，悲伤就逆流成河。写报告啊。离开你也是一种快乐，没人说一定非爱不可。想问你双手是否温热，悲伤就逆流成河。笑是因为我太天真，难过只是因为我太认真。想让我想起你的眼神，悲伤就逆流成河。我看啊，我开个号，朋友找我去聊天。理由是这个号去聊吧，那你嘚瑟。大家来看看胖的徒弟。怎么又进来了呢？不是，我告诉你，就是用这个号区吧。光哥，你可以马甲，肯定有啊，啊，肯定有马甲。光哥想吃点啥？欢迎邪哥啊，欢迎邪哥啊，咋的这个你？邪哥啊。有些错我们都要负责任，是否我爱了不该爱的人，其实我想要的并不过分。家人们，谁知道吃鸡哪里充值？没有地方充值。生我生人，有些错我们不去争论，也许我错过幸福的时分，这座城多了个伤心的人。我们爱的难舍难分，爱的奋不顾身，为何再见只是陌生人？夜来的呼声，我的心好疼，
那绝望比分手更伤人。我们爱的难舍难分，爱的奋不顾身，爱到最后同样不可能。你走得无痕，我的心都疼，爱拿什么与眼泪抗衡。我看啊，爱过你，至少我坦诚承认，有些错我们不用去争论。也许我错过幸福的时分，这座城多了个伤心的人。我们爱的难舍难分，爱的奋不顾身。真卡呀，好好，我找一下那个技术。我找一下，找一下技术，技术。在一瞬间有一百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或者继续等。这冬夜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渐入深夜或期盼天明，云空的泪一如冰凌，接近了冲雪花吹。这一瞬间有一百万个可能，声音有点像，这就是初恋照，我要吃鸡，必须整的没有初恋。谢哥，你把持住啊！啊，这个得这得把持住，就是初恋不再是以前的初恋了，知道吧？啊，知道吧？真的，初恋已经不是当初那个初恋了。那个声音差点倒了，声控啊，是不是声优啊？我是念旧呢。嗯，不管是就是刚认识还咋咋的，可念旧了。不是不对，不会是那个主播吧？对不对？百万个可能，这念旧的快十年前的了。冲你，感谢师姐。别过几天你再说那个，人家倒霉吃鸡，别再骂了。上面对，现在变老婆了，那说不定十年前初恋，说不定又离婚了呢。干要如果说离婚了，是他如果说是单身的话，那就危险了啊。嗯，知道吧，鞋哥，一定要注意了啊。啊，真的真的。
事儿，我想着。学姐哥，一听你这话，好啊。好啊。真是。开玩笑，还好你说开玩笑。演员老山呀，对，出点多，对，人好好的，还有我呀，就是，不是听声音是就是他呀，还是怎么，还是变声音了，玩游戏，带队了，在里面说你想跟谁想跟谁那个吗？想跟谁想跟谁，你就那个吗？嗯嗯。还有姐啊，欢迎姐。变了，那就不是那个。哎，学哥，你别再骗了，知道吧？欢迎姐啊，知道？那不是他，你别被他骗了，知道吧？你来听歌了，对，姐来听歌了，在吃饭。听我怎么讲？别厉害。不一定是真的啊，他肯定顺着你说，知道吧？嗯，别被骗了，嗯，别被骗了就行。你学个可傻的。当当当，我也好像踩着过去了。嗯，那不一定是他。嗯嗯嗯嗯嗯嗯嗯。马上来了，都来了吧，老半天了，是睡着了。七八九是哪个？听着睡觉睡着了，心眼这么大的。谁才学哥来的？云吹动窗，吹动夜声响，梦在游荡，去更远地方。天上的月露出半只脚，看地上有个人，海水不着。云遮住光，遮住夜更长，风轻轻穿过你的头发，也闭上双眼不说话。你知道你在听我怎么讲？我想说我会爱你多一点点，一直就在你的耳边，相信你也爱我有一点点，只是你一直没发现。我想说我会爱你多一点点，一直就在你的耳边，相信我会爱你永远不变，直到你一定会发现。我100块，100块，能干什么？我
哎呀，我想想啊，袁海翔。袁海翔。啦啦啦啦。风吹动窗，吹动夜声响，梦在游荡，去更远地方。天上的月露出半只脚，落风了啊！上有个人还睡不着，寻着烛光遮住夜更长。风轻轻穿过你的头发。